中国制造便携空调火爆全球，一键自动折叠免安装还省电。BBC 记者不信体验后彻底懵了。本期视频就让我们来详细了解一下。欢迎观看本期节目。在观看之前，希望大家能够点击订阅，这样就不会错过每期的精彩节目了。欧洲人终于向空调低头了。40摄氏度高温烤化环保骄傲，德国人拆掉百年百叶窗，法国人冲进商场抢中国空调。曾被视为美式奢侈废物的制冷机，如今成了欧洲家庭的救命稻草。如今欧洲各国高温持续，英国铁轨变形停运，巴黎老人在闷热阁楼里中暑送医。残酷现实撕碎了欧洲坚持100年的无空调信仰。欧洲人曾经嘲笑美国人离不开空调是娇气，现在脸被打肿了。百叶窗、喷水雾这些绿色降温法全失灵，公园挤满打地铺的人。巴黎居民对着媒体镜头叹气，空气烫得吸不动。然而就在近几日，中国制造便携空调火爆全球，彻底成为了欧洲人的救命稻草。众所周知，许多欧洲老建筑不允许安装分体式空调外机，于是便携式产品成为合规选择。据悉，中国海尔空调制造商专为欧洲设计了一键折叠式便捷空调，此款空调免安装还省电，德法两国10万台库存全抢光。海尔在意大利卖断货，销售额涨30%。据欧盟统计局数据，2025年据欧盟统计局数据，2022年欧洲空调进口量同比增长约40%，中国占其中超60%。欧洲空调进口量同比增长约40%，中国占其中超60%，比去年多30%。英国超市空调销量暴涨200%，德国店员直呼买中国空调真香，顾客根本不挑牌子，有货就下单。中国生产的便携式空调最为抢手，插电就能用，还能实现一键折叠，不破坏老房子，还能接充电宝。对于中国生产的这款便捷空调， BBC 记者还不行，结果体验后彻底懵了。直呼操作简单，还省电，简直就是一款新型的降温神器。现如今面对欧洲的高温天气，西班牙命令所有新建筑必须装冷气。德国环境部长公开承认，有钱人买空调躲清凉，穷人只能硬扛。法国百姓喊话，全国装空调能救命。面对欧洲百姓的集体诉求，中国工厂24小时赶工，格力空调在德国研发的生产线全开。海尔在西班牙搞出地中海专用空调，安装时间砍半。TCL靠越南工厂紧急补货，西班牙销量暴涨45%。欧洲人死守的规矩开始崩了。英国松绑老建筑装空调限制，意大利允许商店延长空调使用时间。国际能源署预测，2050年欧洲空调数量会比现在翻倍。那为什么是中国的空调备受青睐？它到底有什么独特之处，让欧洲市场的需求骤然激增？2025年7月，欧洲突然进入蒸笼模式，葡萄牙部分地区气温飙升至46.6摄氏度，法国南部地面温度甚至突破了50摄氏度大关。人们形容空气像是被抽干了氧气。连向来阴冷潮湿的英国伦敦也因为电路承受不住高温而导致地铁停运。德国一家电器卖场门口贴出了中文告示：中国顾客请不要再问了，空调真的卖光了。欧洲人历来瞧不起靠空调度夏的行为，认为这是一种软弱的表现。但现在，曾经嘲笑亚洲人和美国人离不开空调的欧洲人，正排着长队抢购最后一台便携式空调。这一切只用了短短2周时间，人们从空调是浪费能源的奢侈品到空调是基本生存工具的观念转变，快得让人啧舌。从不开空调是格调到没空调是灾难。为什么欧洲人传统上不用空调？原因复杂得很。首先是气候条件，欧洲大部分地区属于温带海洋性气候，历史上夏季通常短暂且凉爽，真正热的日子一年到头掰着手指都数得过来。德国人甚至有句老话，德国没有夏天，只有不太冷的冬天。其次是建筑特点，欧洲城市里动辄几百年历史的老建筑比比皆是，这些建筑墙体厚实，保温效果好，传统上靠着这种被动降温就能应付短暂的夏季高温，而且这些古老建筑的外墙往往受到保护，不能随便挂空调外机，破坏历史风貌。如果想装空调，必须先征得邻居同意，还要申请政府批准。
整个过程耗时数月，即便获得批准，安装一台普通分体空调的费用高达5500欧元，约3.7万人民币，还不算后续高昂的电费。在法国，有1/4的家庭表示负担不起夏季的电费支出。数据显示，德国家庭空调普及率不到3%，英国只有5%的家庭配有空调，整个欧洲的空调普及率仅为20%。相比之下，美国和日本的普及率接近90%，中国也达到了60%。当欧洲人终于意识到空调不是奢侈品，而是必需品时，他们转向了谁？答案是中国制造。2025年前5个月，中国家用空调出口欧洲的数量已经超过1277万台，同比增长31.5%。美的集团的数据显示，他们的便携式空调在欧洲市场3天内就卖出了10万台，库存被一扫而空。格力电器报告说，他们在欧洲的销量比去年同期增长了300%。海尔的迷你分体机成了欧洲市场的神级爆款。捷克一位分销商直言，中国牌子的空调，我们直接拉货，不用担心卖不出去。消费者现在不看牌子，看到空调就直接买。中国制造的空调之所以能在欧洲市场大获成功，关键在于他们精准解决了欧洲人的痛点。便携式空调不需要破墙安装外机，即插即用，完美解决了古老建筑的安装难题。精英设计满足了欧洲人对居住环境安静的要求。最重要的是，价格只有欧洲本土品牌的1半甚至1/3，大大降低了普通家庭的购买门槛。面对前所未有的热浪危机，欧洲各国政府也不得不改变立场。法国政府开始向低收入家庭发放空调补贴，最高可达300欧元。意大利新规定要求所有新建学校必须预留冷气管道。西班牙政府甚至下达了室温限高令，规定所有公共场所的室内温度不得高于28摄氏度。这些政策变化标志着欧洲官方态度的重大转变。在极端高温面前，空调不再是奢侈品，而是基本生存保障。2025年夏天的巴黎，空调设备的销售点前排起了长队，这样的场景在以前的欧洲简直不可想象。以前说中国开空调污染环境，太依赖电力的那些西方媒体，这会儿都不吭声了。他们不说，但老百姓用脚投票。格力一家公司就卖出几百万台空调，其他品牌也全线爆单。其实很多外国网友都说得明白，我不在乎你是不是中国制造，能让我不热死就行。而且中国的空调不仅凉快便宜，还能快递到家，确实香。你以为这只是今年的事？专家说了，到2030年，欧洲可能还得再装上2.7亿台空调，也就是说，这才刚开始，未来每年都得拼命买。这是说到底，其实挺讽刺的。以前说空调是浪费能源，破坏环境，现在一个个抢着用。以前说中国制造是次选项，现在抢都抢不到。现实面前，谁还好意思端着？中国的厂家没打广告，没炒噱头，只是踏踏实实把机器造好，把价格打下来。结果一场热浪过去，欧洲人发现，原来救命稻草是从中国来的。如今，中国工厂开足马力，订单排到下月。面对暴增的欧洲订单，中国的空调制造企业开足马力生产。宁波、佛山、青岛等地的空调工厂24小时不停工，工人们3班倒，生产线满负荷运转。即便如此，订单依然排到了1个月之后。一位工厂管理人员表示，我们从来没见过这么疯狂的订单量，比春节前赶工还忙。从零部件供应商到物流运输，整个产业链都绷紧了神经。海运费用应声上涨，但这丝毫没有影响欧洲消费者的购买热情。物流数据显示，从中国宁波港到德国汉堡港的空调设备运输量创下历史新高，比去年同期增长了250%。一位欧洲物流公司负责人感叹：“我从业25年，第一次看到为了空调这种大件商品专门加开航线。从曾经的不屑一顾到如今的求之不得，这种观念的转变背后，是气候变化带给人类生活方式的深刻冲击。中国制造的空调，凭借着使用、便携、价格亲民的特点，成为了欧洲高温危机中的关键解决方案。未来的欧洲，很可能就是一个被中国制造冷却的欧洲。这场热浪，让我们看到了一个古老大陆在气候巨变前的脆弱与挣扎。
从抗拒到依赖，欧洲人对空调的态度折射出的是一场深刻的心理变迁。夏天再来时，欧洲人可能还是会心疼电费，但当他按下遥控器，听到那一声清脆的滴答，感受到那股来自东方的凉风时，他会明白，这才是当下最踏实的幸福。本期视频到此结束，喜欢的可以点击订阅，我们下期再见。